看看，你们在家过年放炮，而我清晨在铲雪。昨天晚上又下了一大堆，倒是真美呀、啊！你看这树，哎，真好看。嘿嘿嘿。OK， 铲雪去。啊，妈呀！啊，大王在拉屎。好认真的。哇塞，看这铁网子上，这都要塌了呀！呵，哎，哇，真美！看他们集体出动了，一排排站成一溜溜，大鹅，大鹅也出来了。嗨，伙计，怎么样啊？这雪比你都白。哎呀，我的那个铲雪的铲子被埋了。对，你看这一窝，开心吗，鸡儿们？的狗子，你看它胖了呀，孙大王跑不动了都，这吃了多少鸡？哎，鸡精。大王走开，这鸡精主动求抱抱。鸡精过来，来，鸡精过来，来，鸡儿过来，过来，嗯，过来，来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哥哥，过来，鸡儿，鸡儿，你下去吧，我怕你拉在这儿，我刚洗的毯子。你干嘛来了？你来求恩宠来了？你有没有思考过作为宠物有多么可悲？嗯，恩宠都是求来的，不要这样子啊，卑躬屈膝的，做一只有尊严的狗好不好？嗯，就比如说不理我，可以吗？喜欢你了就过来摸摸，不喜欢你嫌你烦了就让你自己待着，你觉得这样的狗生有意思吗？啊？我在教你做狗呢。现在这个孔雀已经嚣张到这个程度了，看到了吗？我在这躺着，它就躺在我腿上，跟猫似的。它已然把自己当成家里的宠了，但是它不在被子上，就是在沙发上的时候，它是不会拉屎的。然后它拉屎的话，它到地上了，它也定个点儿。嗯，还是蛮聪明的。雀雀，雀雀，雀雀，哎，雀儿，雀雀，雀雀，雀儿，亲死了你！是不是？你上来不就要这个的吗？晚上加餐，不吃鸟粮，
只吃面包。宁可饿死，他上来给我找面包吃来着。哎呀，狼吞虎咽，咱能不能不掉地上？狗听到穿衣服的声音贼敏感，你听到拿面包袋的声音贼敏感，是不是？继续吃吧。怎么着？嫌弃啊？对，一个一个的。他不爱吃皮儿，我喜欢吃瓤，毛病不少呢。让你惯的，慈母多败儿。快点，没了啊，就这点儿。倩儿，吃饱了走了，这没良心啊！刚才过来找我。哇，即将成人礼，他在咯咯。恭喜你，下了你的第一个蛋。哇塞，这么长长溜溜的啊！啊，你这么优秀呢？啊，这蛋怎么回事？这蛋怎么这么长啊？哎，这个，哦，你好厉害啊！恭喜你，恭喜你啊！这你，哎呀，自己的蛋你找个毛线，找个毛线！哇塞 ，nice！ 我们要给他举办个成人礼吧。蛋不蛋还是个双黄？真是今天的蛋还是个双黄蛋，哎，厉害了！吃了吃了。今天外面狂风暴雨，这两个傻货就站在门口搜着，也不知道躲。都成了落汤鸡了，实在没忍住，就把他俩放进来了。你看看这啊，自由散漫的，真以为是你家是吧？你是不是觉得这是个大鸡棚？啊，上面那个还看着他们，说：“哎，哎，巴迪，你们进来了。”行了，这屋里成了动物园了。哎呀，大王也很忙啊，都看着看。哎呦，吃又喝的在这儿啊，把食碗还踹翻了，吃干净点啊，就不用我收拾，要不然把这儿收拾了，要不然把你俩收拾了。嗯，舒服吗？啊，这还烤的暖儿啊，暖和又干燥啊。你看我对你那么好，你要是还一个劲儿拧我，他今天早上又踹我了，让我上去给他两脚。追他满院子跑，哼！你要是再敢叨我，我告诉你，明天就是感恩节。对，真事儿就把你换了，换一个好的工伙计。哼！哎，你看得懂吗？你就啄。你，人类简史又不是火鸡简史，激动什么？我说啥了？让这个货出去。这个破了。